这个脸不要去擦它了，越擦越疼。它真的疼，火辣辣的。今天就刚才下午的时候晒了，好烫呀，就是。等回去敷个面膜。我感觉面膜都救不了我了。他们这边的气候真的不一样，你看晚上穿外套了，白天这个太阳就晒了几个小时呢，我也是这样子了。是的呀，喏，还是不去擦它好。你看你这后背、后颈上也全都是这样子的了。但疼嘛肯定是有点疼的，但忍一下呗。我就想用水去擦它。不要擦，越擦皮落越嫩了。你看你的嗓子都哑成什么样了？没事，我姐今天也晒黑了啊。我还好，嘿，我下午戴了个帽子，好多了。我这脸都发疼，就是。快把东西理一下，我们就回去吧。姐妹们，我们已经下播了，现在已经是晚上1点钟了。今天我们播了11个多小时。这2天来这边以后嘛，每天跟他们一起摘果子，还有今天播了这么长时间，确实也累了，今天嗓子也哑了。那从这个山上到我们睡觉的地方还要开车1个多小时呢。明天我们就休息1天。那我们既然过来嘛，肯定想多给他们卖掉一点，是吧？是的，我们也没有多大的能耐，就只能够尽自己所有的努力帮他们卖啊。多熬一会时间嘛。主要是我们离这边太远了，跨越了2000多公里，来一趟也不容易。确实，我们这个石榴也等了1年了，这个品质口感真的都是非常好。还有没有拍到的喜欢吃石榴的姐妹，19号早上9点记得来我们直播间看一下啊！你看。这黑灯瞎火的，就我们姐弟3个了啊！小哥哥去开车了，走吧。这一路上全都是石榴，这边成熟的已经采掉了，这剩下的都是没有熟的。他们这个采摘之前一定要提前2、3天把这个袋子取了，让它晒一下，才能够摘呢。今天回去先睡一觉，我明天早上起来再剪视频啊。明天我要去给他们摘果子去。好，明天你去跟他们一起去摘果子，我剪视频啊。老铁，你有没有听到声音？让蛐蛐在叫。大自然的叫声啊，就是大自然的声音。你俩害怕不？有什么好怕的？有我在，你们胆子大一点。我保护你们，是吧？哎呦我天哪，这个灯罩着才能够看得到呢，黑灯瞎火的。